酒米中有没有必要带碎渣？特别是像味精颗粒大小，或者是像初食银颗粒大小的，已经是比较细了，有没有必要呢？最近我通过水下观察，特意留意了这个细节，所以我们通过水下拍摄告诉大家答案，大家自己观察，自己判断，好吧？我们所说的这个酒米的碎渣呢，是只占一定比例不是说完全用这个碎渣的再一个就是我们拍摄的这个水域，是退潮，水不是很深，大概就是1米以下，什么鱼都有，资源非常丰富，就是白条有点多。我们用的这款酒米呢，是我们陕西的莫老师提供的，在此感谢莫老师提供了一款比较不错的酒米。我们现在通过水下来观察，至于结果如何，大家自己判断，仅供给大家作为参考，好吧？